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 Goddess Type Biz 学习直播的小马，我们又见面啦。OK， 今天我们要谈一只手表。OK， 这款呢就是说到我们入门高性价比瑞士机械表，相信大家最先想到的就是天珠、提索西沙或者是美都、米多、欧萱沙这几款。可是今天我们要向小刚介绍这款入门瑞士机械表，是完全不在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两款手表里面，那是同一档次的，完全就是另一个层次，另一个味道。听说小刚有说过这只表会比较少人佩戴，所以呢在佩戴上手的时候呢就会显得更有独特的品味，更有个性。但入门名表更是经常被低估被遗忘的一个款式呢，就是雪铁纳史蒂纳的 PS Diver。 这只表一入眼第一个感觉是不是有一种百万高级品牌 Lanpan 的 50 Factors 五十学呢？这只表呢在民间呢我们叫做五十学，雪铁纳啦、史蒂纳我们就叫它五十学咯。不过我觉得啊，它看起来很像西法龙菊花。这款表的配色完全散发着高级表的味道。我们现在就看看小刚怎样来谈这一只表，我们把频道交给小刚。哇，讲到这一只表哦，雪铁纳这个品牌，史蒂纳DSPH 200米这一个款式哦，就好像这个小马刚有提到了，真的是非常像这个 Lanpan 50 Fathoms 那个五十勋啊，那金字塔顶端名高级品牌当中的那一款哦，它这个颜值啊，真的是非常有那个味道了。所以这个我们也叫民间称它为这个五十雪哦，这样子啊，因为雪铁纳嘛哈。五十勋、五十雪，哇，这个名字听讲起来也非常的顺口哦。那接下来讲到这一款史蒂纳 DSPH 200米哦，那小刚个人心中也觉得啦，这一款也是其中一款啊，让很多朋友啊跌入表坑的其中一款表啊。那如果你是已经跌入表坑的朋友们，恭喜你 ，respect 哈。那接下来讲的这一款全名史蒂纳 DSPH 200米哦，金蓝色的这一款真的是非常漂亮。那其实它是有旧款，有一个老款跟一个新款的，就是今天小刚讲的这个是近这两年所推出所改款哦，这个小改款它是新款的哦。那颜值是很容易就可以分别哦，最大分别你看它是在那个表圈的部分哦。那个老款的呢，它是就比较像复古的，就当时候60年代出的那个颜值啦，它整个外观。那这个小改款之后呢，它这个颜值呢，哇，焕然一新啊，更加的高级的感觉。因为这一只表呢，就好像刚我讲了，它是一款致敬的复古的齁。那因为今天小刚要讲的这一只表有三个要点，三个特点是小刚最喜欢的。第一是它的颜值，第二是它的规格，第三是它的这个性能哦。那这个就非常符合今天要讲的这个标题啦，就是这一种入门这一种运动型的这种潜水，而且是瑞士名表的这一种机械表啦，这个标题啦非常的符合。那你看它这个价格，你去官网哦，它的这个官方的这个网站它都有放它所有的价格，那你折扣了之后啊，这个价格我可以讲哦，以比起竞争对手我们经常听到的那一种 C Star 啦、Ocean Star 啦，确实是很不一样。那也是一款经常被低估的一款手表齁。那这一款你看哦，它是一款致敬的这种要讲啦，它这个整个研制啦，因为它是刚小刚提到它是一款致敬表，就是一个复刻的一个表款啦，就复刻为当时候史蒂纳60年代左右啦 ,60 至70年代那个期间有出过的一款这一种潜水表啦，所以它整个研制哦就非常有那种复古的味道哦，这个我真的非常喜欢。那你再看哦，它的整个面盘啊，甚至那个表圈这个 ceramic bezel 啦，这个陶瓷的表圈啊，这个配色啦，通通都是以蓝色哦，来做主题的。那其余的部分呢，所有的刻度啦，那一些指针刻度 index 那些啊，通通都用金色的，所以只有蓝金来做这个整个表的这个颜色啦。哇，这个真的是非常有那个高级的感觉。甚至你看到、哦、那个线条啦，日期的这个框框啦，那个 logo 啦，史蒂纳那个12点钟的那个厂徽啦，那个 logo 啦，都是用金色，哇，这贴在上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那这只表哦，要再讲一下它这个表壳哦，最显眼的就是它整个表圈那一个，你看哦，它是有弧形的那个表圈哦，哇，真的有一种很不一样啦，这个表抓在手上真的是非常独特。而且这个表圈哦，那你看它不像我们一般上那个比较入门的那个天梭 Tissot 的那个那个 C Star 那一种啦，对不对？它的那个表圈呢，它是平滑的，那这个呢，它就那个它的那个数字那个刻度呢，它是凹下去的，就是说它是刻下去的这样子。而且它这里面也是一样，刚小刚讲，它是用金色的，那一些数字都是，所以这只表呢，
就更多了，你摸的时候甚至你把玩你看的时候都比那一种来的更有那种高级的这个 feel 了，高级的那个感觉。那它的整个蓝色的面盘呢，它是用这一种视觉上真的是非常非常高级的那一种 lacquer dial， 我们叫那 lacquer dial 这个就是比较像这一种很深很深的这一种宝蓝色的那一种这种海军蓝的这个药膏面它是比较有那一种很有色泽的那一种，它光泽度是非常高的，它这个面盘我个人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喜欢。那讲到这个规格的方面呢，刚提到了这个 ceramic bezel 陶瓷的表圈再来就是还有一样非常实用的这个非常适合每天都可以佩戴200米的这个防水那再说到最后性能呢，这个机芯的部分呢，你看到它是做了这个透背的，那老款的呢其实它是没有做透背的，那这个它是后面刻了一个乌龟的那这个雪铁纳的这个 logo 常用的这个乌龟的这个 logo。 那今年这一款小改款之后它用了这个透背的这个机芯那我个人就非常喜欢透背。不过说到机芯的部分呢，虽然它这个机芯呢因为它是属于比较入门的嘛，它就少了，那我们不谈它的这个当然谈不上什么工艺啦，那种打磨的这种工艺啦，不过它确实有很耐用的这个80小时就 Swatch 这个 ETA 旗下所改的这个80小时储存动力这个确实是非常非常的实用那这个也符合了这个价位当中呢非常的耐用，非常的耐操，非常的精准那这三个就是这个机芯最大最大的优势那维修起来也非常非常的方便那朋友们今天喜不喜欢这一款呢？那其实你到官网看它是有一款全黑的，也是黑金那这一款是蓝金那我个人都非常非常的喜欢留言在下方这一只表大家觉得怎么样我们下期再见，我是小刚，拜拜。